声就传来一个贴图，有的是小猫，各式各样的表情和动作，令人会心一笑。还有小小女警，工作上的酸甜苦辣，贴图也画得灵活灵现。遇到一些很刁的民众的时候，又不能骂他，只要用画的。我不敢跟他们说的话，我就用画把它画下来。没错，这些可爱贴图都是他画的。他是彰化园林交通分队女警，名叫朱雅琴。因为有双绘画插画的巧手，所以在警界已经小有名气。但他不仅手巧，还有一颗温暖的心。二十了。换下制服之后，不管勤务再忙，晴天还是下雨天，朱雅琴每天一定提着饲料桶到公园喂流浪猫。你什么时候开始照顾这些流浪猫？两年多啊。我那你一个月的那个饲料会不少哦。对啊，一个布袋一个礼拜。不过每个月花在流浪猫身上就要超过20000元，因为照顾小猫的经费越来越沉重。朱雅琴灵机一动，整理出40幅插图投稿 LINE， 还通过了审查上架。上架的部分应该会拿来就是医药费。对，因为猫医药费好贵哦。LINE 的贴图一推出，没有想到回响会这么热烈，不仅有了粉丝，连基层员警都热情支持。朱雅琴用贴图帮助流浪猫，大家都说她是最暖心的女警。记者陈梦辉，彰化报道。